11月27日晚，黄晓明、基努·里维斯共同出席了国贸三期百丽宫影院开业典礼。与电影里英姿飒爽的形象有所不同，基努·里维斯当天装扮有些低调，留着胡子，头发似乎也没有打理。不知是否是因为时差的原因，神情也略显疲惫。而据悉，基努·里维斯目前正在筹备制作自己的新片《太极侠》，而剧中也将邀请中国的一位武术演员来出演主角。当天典礼上的另外一位主角黄晓明一身西装革履，笑容满面，看似心情不错。提到目前的工作计划，黄晓明表示今年将缺席贺岁档，自己的影片将在明年扎堆上映。而谈到 Angelababy， 黄晓明表示自己太忙，根本没有时间关心女友。我现在连陪我爸妈的时间都没有，我都很难过。那不会有怨言吗？还是多点时间工作吧，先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，北京报道。